嗨，晚上好。看我标题呢，我今天有打那个萝莉，因为比如说像这样子卷头发的感觉，然后搭着衣服就会觉得，怎么好像有一点点那种萝莉风，所以会有几套还蛮可爱的洋装，但是平常也是可以穿的。整件它是那种比较挺的，垂坠感不会让你整个好像蓬起来，搭个高跟鞋，整体的那个裙摆的感觉又会更漂亮。这边它是那种硬挺的蕾丝，所以它不会因为洗了就是整个变形，肩带是可以调整的。它的粉色呢又是蛮好搭的那种粉色，可是又不会过于可爱，在外面搭一个西装外套，就会看起来还蛮正式的，整个就有气势起来了。到了秋天，你可能搭个皮外套。或者是风衣都会非常的好看，所以就是这件能用的还蛮久的，我再去换一件哦，比较休闲，就是平常很容易就能穿得出去。这一件呢，剪裁不是合在一起，它是有一点这样子，大概也很凉。上面是凤梨，有黄色、粉色，这是比较短的感觉。搭合身的内搭裤或者是牛仔裤之类的，看你自己喜欢。比较洋装感觉的，那你就是把这个肩带放长，稍微比较性感一点，就是很夏天，可以去海边玩，搭比基尼也是很好的。我再去换下一套。这一件呢是连身裤，有口袋，总是会加分一下的那种感觉啊。雪纺拼蕾丝，然后这个蕾丝也是属于那种比较硬挺一点的荷叶的感觉，170，不会有那种卡档的感觉，是刚刚好的。除非你174、175以上，然后你的胸型又是真的比较大，就是被撑起来就会觉得卡档。如果说你是不想要这么可爱的感觉，你就是把它拉掉。只有这样子的感觉的话，不会太过可爱。绑在下面一点的话，感觉有没有就不一样？好，我再去换一件喽。突然来了一件，就是看起来风格比较强烈一点的衣服。我觉得是衬衫洋装里面做的还蛮好，就比雪纺更利落的那种布料，非常的轻薄。深蓝色可以让你整个人的气色亮起来。可以把这个带子绑在后面，你不想要太可爱，那就随性这样子。是松紧的，它的扣子是一直到底下，但是你也可以就是有开叉的那种感觉。这种衣服就是变化大，我觉得还蛮不错的。我先去换一套。这一套呢，它上下是分开的，有点像那种 T 恤感觉，但是又有这样子的变化。前面它也是可以自己绑，设计还蛮可爱特别。这个裤子呢，就是有点像西装，正式场合或者是上班，就是还蛮好用的一件裤子，因为它也还蛮挺的。那我再去换下一套喽。这件呢，又是就是。比较有一点萝莉风的感觉，它很浪漫，它可以这样子穿，然后也可以就是这边绑一个蝴蝶结，稍微有一点那种感觉就可以了。它整件是比较透一点的，里面是那个抹胸在这边，下半身蕾丝的内搭裤，去度假、户外、草地那种很适合穿这件就对了。到了秋天，搭一个西装外套或是搭牛仔外套，整个造型感就是会很重，就只是一个简单的蕾丝，整个人就是看起来很亮眼，绑高一点，这样又有萝莉的感觉了。哦，对，它的袖子在太高的位置的话就会太可爱，但是这个位置就觉得很 OK。那我再去换一件喽。大家一看就知道它就是一个比较简单休闲的感觉，绑起来也都很好看。小姐的比背心再多一点造型，有腰身会让你比较有那种前凸后翘感觉，就是这样，青春洋溢。换最后一套喽，最后这一件呢，有一个很漂亮的雕花蕾丝，非常耐看的粉色，它其实就是做就是有点落肩的感觉，有一点点松紧，也不太会掉下来。下面是那种有点棉麻的那种感觉，但是它非常的轻薄。无论去度假啊、去逛街啊，搭平底的鞋、绕脚踝那种鞋子，或者是高跟鞋搭这个其实都好看。就算到秋天，你加个外套，然后想要配靴子都好看。好，那就这样子喽。Good night，Oh yes me，嘛。